汉城2587号航班的家属听说飞机失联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们机场的负责人在哪儿？我们要知道事情的真相。大家稍安勿躁，我是塔台空管主任，我们正在全力呼叫飞机。海山，查一下汉城2587今天的飞行记录。报告主任，2587起飞前1分钟，系统检测到多条机械故障。什么？今天的飞行前力检谁做的？是李凡。老姜，你什么意思？飞机是我们一起检修的，出了事情我们都脱不了干系。放屁！我压根就没碰飞机，你别赖我啊！主任，这是汉城2587的检查记录。李凡，记录上签的是你的名字，你还想污蔑这枪口？主任，你听我解释。我不想听你废话。报告显示，2587号航班存在故障，你为什么还要让它起飞？不是我明明跟塔台汇报的是不能起飞，我老婆珊珊可以作证。我作证，主任，就是他告诉塔台航班可以起飞。什么？珊珊，你为什么要撒谎？调监控！是起飞的手势。看，证据确凿。李凡，是你让故障飞机起飞，导致了现在失联。主任，最新消息，汉城2587不幸坠毁了。